哈尔滨，哈尔滨，哈尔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八。今天看一下，这里是哪里呀、啊？我今天又来到二哥家，跟李总还有一帮阿姨们一起来插秧。大哥，早上好。好久不见你了。阿姨，阿姨呢？阿姨去田里去了。好，我放下东西，我们一起去哈。你看我们二哥、啊、太接地气了。我喝点水，有一清早五点钟就起床了。那么早起呀、啊？五点钟我都还在梦乡呢，你就起床了。太晚了，然后昨天晚上下午才打好的。辛苦了，辛苦我们二哥，真的是放房间啊。啊，好，谢谢大哥。看一下我们李总多接地气呀、啊。我去年，我去年那个是女孩。去捡都打死了，冷啊！等一下，煮面条，你们都吃了，我们都吃了，我们在厂里吃的。啊，哈尔滨，哈尔滨，阿姨，为什么这个要这样绑呢？我打个电话啊！啊，为什么要这样绑？这样绑不绑出来呀？哦，这样子啊。看我们大，我们大哥在找扁担。拉这根两边都可以卡得住。看一下我们，你好，大爱的李总，你看一下多么的接地气呀、啊！我就是一个住三楼的，知道吧？哈，对于我来说是吧，啥都会。哇！长腿。没有。我所以说，赶紧的。今天你要是再打铁，我一定用脚踹。